哟，哇！嗰龍捲風威力真係大啊！倉庫個屋頂門全部都爛晒。这个就是虎门中心区的客运站。这么少人坐车了，坐长途车的也很少，就有一些市内公交车。曾经辉煌的客运站，曾经这个客运站的话是，有长途车，也有市内的客车，很多人坐车。现在的话，基本上是三三两两，冷冷清清的。皮料市场，富民皮料市场。这会已经到这个布料市场了，虎门这边的。老板，你这儿有连线猪吗？连怎么样的？你多大的 ？AB 色的。？AB 彩也有啊。看一下。这个就是连线猪 AB 彩的。你查一下你那个单价，你就给我一个数量，等下再给我个名片。啊，老板，谢谢啊。没关系。到时候我要那个的话，到时候那个讲我再寄给你，好吧？对对对，到时候你再寄给我了啊。好，拜拜。这边的话呢，今年行情不是很好哎，都没什么人。平时我们来的时候，真的人很多的。再找一找，看一下这家父母没在，小孩子都可以做生意了。这个帮我剪一点啊。这个，因为你剪的少了，你的花纹看不清啊。好。谢谢谢谢。好，谢谢你啊，拜拜。这里都没什么人。
这会已经是下午的快5点钟了，然后准备要找车回去了。今天的天气太热了，真的像火焰山一样，我估计应该都有40度。4月份佛山楼市的销售数据出来了，说实话，真的数据不好看，惨不忍睹啊！4月份佛山一手楼市一共成交3587套，3000多套啊！这要是在以前的那个旺季啊，一个月怎么样都到了1万多套，环比下跌了46%，同比下跌了64%。4月份的成交量不仅呢低于春节放假的那一个月份，甚至是在近5年来处于第2的低位。第一的就是2020年那个春节爆发了口罩事件，4月份的数据惨淡，但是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，整个今年1到4月份这个数据都不好看。4个月共成交20229套，总成交金额394亿。这个数据对比以前呢，可以用一句话形容：溃不成军，非常惨淡。我们再看一下在佛山排名前10的那些房地产企业，他们的日子又怎么样？大家看一看，这里有2张图，是佛山市排名前30的房地产开发企业的销售业绩表格。保利的佛山公司包揽了这个2个榜的冠军，在1到4月份一共销售了39.92亿的权益业绩，57.08亿的流动业绩，碧桂园排名第2，获得了亚军，佛山龙光集团夺得了季军。排名前10的房地产企业，他们总的销售规模大幅缩水，前4个月共卖出了184亿，同比下滑了47%。连这些排名前10的这些大的房地产企业数据都几乎腰斩了，就更别说佛山那些小的房开企业了，他们的日子肯定不好过。